可爱的李李，主路、啊、的生活为你带来录音用品开箱哦。今天要开的是什么呢？看一下，铝合金挂式蛋卷桌方诺 S e 吧。好，这一个商品的代号是什么呢？CNH 二三 JU e 六零零一。嗯，这一个桌子呢是一个一百一十七 cm 长，宽应该是六十 cm 的一个蛋卷桌。 开箱看看，你看一打开箱子，里面竟然有这一种气垫的保护套哦！哇，哇有进步哦！哇，你看你保护的很好哦，所以这个桌子被损坏的可能性就大到低了。来、欸、我们进去里面，停。我们找资料去。哎我你看这一个。 东西的保护袋哦，怎么打开来呢？然后这个桌子的袋子，可以从显示出来,、哦啊、后来好，这是方诺的另一款 S e 版的，就是比较简简单基础版的这一个蛋卷桌。 看起来那个包包跟上次那一个高级版的就有一定的差别，只有一个间隔，哎，其实打开里面竟然是两个间隔，哎，请可以让开一下吗因为首先我们看到的是这一个呃，这一个桌板，啊，你让开，然后那个桌角呢，其实就是像被固定在固定在这一个拍。 袋袋里面其实就有两个，有两个间隔哦。这里，好，这就是这个袋子哦。好，这一个是桌板桌角，我们来看一看。 这个重量买轻量，轻量级。好，把这个桌子先打开来。嗯，好，基本上就已经组装好了。错，好，这个就是这一个方诺 S E 版的这一个。 架子，那、啊嗯、就跟那个、啊、高级版的的差别主要是在这里，这里就是少了一个可以挂碗的那个地方、啊。不过整体的感觉还是很不错的，所有的桌角都有一个厚厚的这个垫。<noise> OK，好，现在我们再把，哎呀，你不要剪，把那个桌面铺上去看一看吧。 给我。 基本上这一个桌子就组装好了，然后这一个呃方、啊、诺 S 一版一百一十七 cm 长的那个桌子已经组装好了，这是比较深木色、深巧克力木色木纹的那一个款式，好就可以看得到这里都是有一个边框咯，跟普通的这个单卷桌的主要区别就在这里，所以有了这一个边框，感觉就高级了许多。然后这里呢有一个按钮。 按起来的话，就可以把这个卷蛋卷桌给提起来，所以就不需要像那些比较普通的蛋卷桌要需要用捆绑那种方式，会比较麻烦。这个呢，只要一按就可以直接把它提起，再把它压下去，它就会锁定在这里哦。所以这里就有这个 Nature High 的这一个标志，而且这些关节的部位呢，感觉起来组装都都很结实哦。 而且每一个脚呢都有这个厚厚的这个塑料的垫脚垫，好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哦。两边呢都可以开启这个锁，六十 cm 宽，一百一十七 cm 的长度，感觉非常的结实哦。 而且这里旁边有这一个边的话就很平整，整个感觉就是非常不错哦。这一个木纹大家看一看就是这样子的好，这个就是挪克方诺 S d 一百一十七 M 的桌子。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做到这里喽，拜拜。 挣扎的自由，分别总是在九月。<noise> <noise> <noise>